银行里面他们在挑钱的时候都用手挑，能不能做一个自动分清分的时候把币值把新旧更挑好，减轻他们的劳动力。世界上我们有39个国家的货币我们都可以使用，并且呢我们还能做到一台机器可以同时来检测4个国家货币搁这里走，我们都能这个识别出来，并且分拣到各个操口。通过我们的发明给社会带来了很大的贡献时，我们还是很快乐的。说我这个机子打出的那个米啊，米皮层跟油层啊，还有胚芽啊都有保留，还有就是说胚芽很明显的那个黄点都在里面的，营养价值是很十分的全面。南方米的话基本上是达到80%的胚芽油皮率，是北方米的话呢我们基本上达到90%以上了啊，我们一定要把这个时间要缩短，这个机子要放到那个小区上面去，这个物联网这一块能够把我的机器连接起来，然后就通过扫码支付打出这个胚芽米啊，胚芽活米就拉回家去煮饭了，这样的话就缩短了从粮仓到餐桌的这个距离，让大家能够吃上更健康啊这个大米。